许多动物都不愿意和自己的主人一起睡觉，就比如这只狗狗，刚睡觉一会后，则就被冻醒了，起身一看，才发现自家的主人竟然将自己的被子拿走，放到了自己的身上。这时的狗狗也是心里苦，没想到自己只有暖被窝的作用，不仅要避免主人不干人事，有时还需要提防同伴的小肚鸡肠。这只小奶狗刚在主人的怀中睡得正香，谁知下一秒，它的同伴就嫉妒了，直接将它从主人的怀中叼走。此时的它瞬间从睡梦中惊醒，无论咋挣扎，还是被同伴丢到了不远处，真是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它的心酸。而真正要烦死的狗还有这只德牧，它可谓讨厌主人到了极点，瞧它的小表情，仿佛都要趁着主人睡着毒打它一顿。而之所以这样，则是因为它的主人睡觉不停打呼噜，烦躁的德牧四处观望，仿佛在极力安耐心中的怒气。德牧，铲屎的，你打呼噜不早说，害得我黑眼圈都出来了。相比较之下，二哈则就简单粗暴了，瞧他的做法，主人都想将他丢出家门。二哈，没点数。在动物界，大多数动物在争夺配偶权上都是依靠实力取胜，对于他们来说，没有什么是打一架解决不了的。就比如小鹿和羚羊的竞争很简单，那也就是直接打一架，谁赢了，谁就有资格获得优先配偶权，其他的羚羊则会在一旁观看，毕竟胜利的那一个将会是他孩子的父亲。而相比较来说，下面的动物则就比较简单了，他们会通过示好的方式来博得美人一笑。就比如这匹公马，为了追求上母马，当时就来了一个炫酷的飘逸，看着他酷飒的倒地，人们还以为他出现了失误，结果下一秒他就凭借灵活划出了马圈，这让母马一见倾心，立马和他双宿双飞。而除了这种能力的展示，还有的公马却凭借起了一腔孤勇，他第一次谈恋爱，但是他却并没有不上道。在母马出现后，公马就发挥了自己绅士的品格，开始默默地观察母马，在和母马进行了简单的交流后，他就带着母马在马场上飞奔起来，或许是在炫耀，也或许是在探讨。终于在他的努力下，母马百依百顺，爱上了他。看着动物之间的爱情干净纯粹，人们别提多羡慕了。为什么海豚会主动亲近人类呢？这是发生在海洋内的真实一幕。潜水员在像往常一样潜水的时候，海豚突然出现在身边，面对潜水员吐出的泡泡，几只海豚在这里玩得不亦乐乎，这场面就像是老友重逢，场面颇为欢乐。在水族馆内，小宝宝和海豚第一次接触，水下的海豚小心翼翼地探出头，靠近宝宝，主动让他抚摸。不久后，海豚的同伴也来到这里，争先恐后的想要和小宝宝玩耍。海豚本身就是一种特别有灵性的动物，它们之所以喜欢人类，则是因为它们对这个世界的独特理解。在海豚的脑海中，人类就像是一个小小的玩偶。众所周知，海豚是通过声音来沟通的，我们所发出的声音能让海豚感觉到友善，放下戒备。通过观察人们的肢体动作，海豚还会产生理解，形成沟通，两者交互后，海豚就会形成一种与人契合的感觉，这才会做出各种充满灵性的动作。不仅如此，海豚还能敏感地察觉到人们的情绪变化，和人们产生情感共鸣，与人之间的联系越来越亲密。这也是为什么一些海豚和人类生活的时间长后，放它们离开时，海豚会恋恋不舍。在农场内，人们轻声呼唤着什么，一只小羊突然屁颠屁颠地跑来，面对镜头，小家伙简直乖巧至极。小时候的羊儿自带呆萌属性，任谁见到不会喜欢呢？看它们通体雪白还粘人的样子吧，缠着主人说什么都不离开，硬要让对方来摸自己。面对羊儿，男子很是无奈，一边休息一边抚摸着它。而在这边，画风突变，一只小黑羊在和男孩玩耍的时候，突然对他撞去。小羊羔虽然个头不大，但实力却很是彪悍，把男孩对得躲在墙角里不出来。谁能想到，平日里温顺的小羊羔竟然还有这么调皮的时候。他们好像特别喜欢和宝宝玩耍，见到小女孩直接冲过去，临到女孩跟前的时候突然减速，接下来象征性的顶了一下。这意思还不够明显吗？摆明了是要小女孩和自己玩耍呀。看她蹦蹦跳跳，精力旺盛的样子吧，很能让人憋住不笑。他们实在是太讨人喜欢了，任由男孩骑到身上。小羊羔不带生气的。还有羊儿在和宝宝相处的时候，用亲吻的方式表达对小主人的喜爱。这些羊儿实在是太有灵性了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出现了很多便捷的交通工具。自从有了电梯后，真是为人类减少了很多体力。面对几十层的高楼，电梯就成为了出门必须乘坐的物件。自从有了电梯后，家中的宠物们也是赶上了潮流。毕竟对于那些小短腿们来说，上下楼梯还是有很大难度的，毕竟一不小心便会直接从上面摔下来。这名网友在回家时就遇上一只非常聪明的猫咪。我们都知道猫咪非常高冷，但也不说所有的猫咪都这样，有的也会非常
常温顺，看到主人立马求上前抱抱，这热情的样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只狗呢。而下面这只猫咪，就是人们口中别人家的猫咪，它竟厉害到可以独自乘坐电梯，见到电梯没有下来，它就一直在电梯口等着，门一开，它就立马钻进去。看它熟练的样子，似乎已经习惯了这样的生活。等到了一定的楼层后，它会立马走出去。看到这里，人们忍不住惊讶，猫咪竟然还认识自己的楼层，它太让人惊讶了。不过令人好奇的是，若是没人在它的楼层下去，它又会怎么办呢？这头长颈鹿遭到6头狮子围攻，凶猛的狮子各出奇招，或是攻击长颈鹿的大腿，又或时扑上长颈鹿的脊背死咬，但长颈鹿仍然淡定地吃着树叶，丝毫没有把这群狮子放到眼里。难不成长颈鹿也要做个饱死鬼？们以为它是放弃抵抗了，可反击时刻帅炸天。面对屡屡来犯的狮子，长颈鹿一脚一个大长腿，直接将其踢飞出去。只要狮子改再次上线，等待着他们的还是暴踢，最后是群发起猛攻。那丞相长颈鹿也疯狂了，甩开4蹄奔跑之，也不忘把狮子踢飞，简直不要太强悍。身为草原霸主，或许很多人都认为狮子是无敌的，可事实并非如此。本以为凶猛的野牛只有被捕杀的份儿，万万没想到，这头野牛竟然反杀了狮子，还将它顶飞到天上。落地的狮子已经摔得七荤八素，哀嚎不断。而在这边，狮子捕猎角马，本来小满已被他锁喉，这场战斗看起来已经决出胜负，没想到角马濒死之际爆发出惊人的求生意志，直接把狮子甩到地上，撒腿狂奔。围观的游客忍不住拍手叫绝，千万不要小瞧任何一种生物，它们后续看起来弱小，但它们的求生意志丝毫不亚于任何猛兽。家里的猫咪高冷傲娇，看不顺眼的狗子绝不会惯着，直接就是一套喵喵拳甩上去，把狗子打得没有半点脾气。不仅仅是狗子，即使是遇到百兽之王老虎，猫咪也是半点面子都不给，2巴掌甩到脸上，老虎直接认怂了。现场画面让人哭笑不得，原来老虎在猫咪面前这么卑微吗？然而在遇到萌娃的时候，猫咪直接就没了脾气，任由对方对自己蹂躏，猫咪都没有半点反抗的意思，眼神中透露着满满的无奈。我到底该怎么办？不知世事的小萌娃完全不懂得半点规矩，在蹦床上蹦蹦跳跳，一点都不顾及猫咪的感受。等猫咪反应过来抬头看向镜头时，已经彻底生无可恋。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该干啥？而在这边，1岁大的小萌娃和猫咪玩耍，突然对它的尾巴来了兴致，摸了半天之后，竟然对着猫咪的尾巴咬去。结果气的猫咪刚想要扭头反击，看到是萌娃后，顿时没了脾气。爸妈看到这一幕，忍不住笑出声来，这下遇到克星了吧？有时候宝宝不开心，他们还会主动上前去哄，碰到这样的猫咪也是宝宝的幸运了吧？这样的一幕真是让人意料不到，大名鼎鼎的草原霸主竟然被逼到树上来躲避牛群。这样黑压压的牛群确实可怕，他们头顶上的牛角是最危险的武器。奄奄一息的狮子还抓着野牛的头，紧接着就遭到了野牛的一阵反击。看样子野牛的伤势并不严重，仍然有力气准备逃生，但狮子这边就不太好了，仿佛一丝力气都使不出来，只能瘫倒在地上。野牛一看这正是好时机，刚想要离开，狮子爆发出强烈的捕食欲望，朝野牛冲来。野牛一顿牛角攻击，狮子又累倒在地，已然是没了生气的模样。但不甘心的草原霸主又一次抓住了牛头，但牛角近在咫尺，野牛疯狂挣扎着，狮子也是用剩下的半条命挂在野牛身上。最后野牛的同伴终于来到，看着奄奄一息的狮子，牛群围成一团，同伴上来直接补刀，牛角直接撞上狮子，场面真是震撼极了。被狮子抓到的野牛不计其数，所以对于野牛狮子来说矛盾极深。看着正在草丛午睡的狮子，野牛纠结了半天，最后还是直接冲了上去。毫无准备的狮子被高高的顶起甩了出去，这下直接把狮子的腿给顶伤了，瘸着腿逃离了现场。快看，这天大娇出来散步，在路上看到许多的苹果，大娇二话不说就吃了起来，管它是谁的呢，还是先吃吧，这么多苹果我要全部吃光。这时美兰从房间出来，发现大娇正在吃东西，就上前询问，二大娇却不承认偷吃了苹果，真的要被这两小指给笑翻了。而这天熊猫宝宝想要洗澡，于是就自己打开了水龙头，而下一秒猫咪一个后撤步就跑到了水龙头上面，不一会又滑落了下来。熊猫宝宝再次尝试想爬上去，可是失败了，知难而退的熊猫宝宝就原地坐下玩起了水，还真是个小机灵鬼呢。而这边坨坨在向墩墩炫耀自己爬树的本领，墩墩可就不乐意了，你炫耀啥炫耀？有啥好炫耀的？给我下来吧你！
二话不说，墩墩就将坨坨拽了下来，还对着坨坨暴打了一顿，让你嘚瑟，真的是太搞笑了。丫丫今天特别开心，因为她今天吃了一天的竹笋，看着丫丫瘦脱香了的样子，真是心疼。丫丫一根接着一根的吃着，开心的样子都溢出了屏幕。她已经很久没有吃过自助餐了，丫丫肯定会越来越好的。看着丫丫这高兴的样子，还真的是会传染呢。虎啸山林百兽散，成年老虎的凶猛不言而喻。即便是被圈养在动物园内，它们的野性却未曾散去。若是招惹到它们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在投喂老虎的瞬间，人们深刻地意识到面前的老虎有多恐怖。一约3米高，发达健硕的肌肉，还有强悍的实力，人类在它面前简直不堪一击。曾有村民在巡视农田时，不小心被老虎袭击，人们骑到大象身上，仍然未能躲过老虎的进攻。刚刚的一幕实在是太恐怖，太让人难忘了。老虎虽然凶猛，但在环境的影响下，数量不断减少。为了保护数量岌岌可危的老虎，人们在发现野生老虎后，便会对它们进行放生。而放生老虎的画面简直不要太精彩，它们从铁笼内依次窜出，百兽之王的实力一览无余。而在这边，村民在河里放生老虎，因老虎太过凶猛，担心放生出现差池，就把位置选择在河中央。笼门打开的瞬间，老虎直接往水里跳去。看到这里，才知道什么叫做霸气。看来老虎被称为百兽之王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虽然是猫科动物，但它对水丝毫不畏惧，快速地游向岸边，消失在了密林当中。